大家好，我是狮城大猫，一名在新加坡工作的中国人。今天下楼看到了一只小猫，在自由自在的玩耍。看这小猫多可爱，在舔自己爪子。看家门口附近的水渠里面全是鱼，可惜政府不让打，要能打的话就可以医保口服了。来到了牙龙河，这边有一座吊桥，挺好看的。牙龙河一直连着大名鼎鼎的滨海湾，再往那边过去就是滨海湾了。那些大楼是金融区。现在来到了桥上，来看看这边的景色。对岸的金融区都是一些投行，还有一些银行总部，有星展银行啊、汇丰银行、中国银行、华侨银行。这个白色的圆顶建筑就是国家体育馆。现在因为疫情影响，演唱会、足球赛那些也都取消了。我左手边是豪华的公寓区，这边一套100平米左右的公寓得200万新币左右。这边环境非常优美，所以自然价值不菲。平时住在这边附近的人都会围着河边遛狗、散步、运动，过着非常惬意的生活。河边附近还有一大块草坪，平时也有很多人在这边踢足球。这个高架桥下也是知名的运动场所，高架桥旁边就是知名的滨海湾花园，这也是当地人平时休闲的好去处，环境很优美。河对岸就是知名的金沙酒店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大家下次再见。